这个轮胎已经没牙了，那我们帮车主换条轮胎吧。今天的车还是蛮多的，里面已经放不下了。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过道上修了。首先用27的套筒配合棘轮扳手，把这个大螺丝给松开。松了这个大螺丝之后，然后再用起车架把这个后轮给顶起来。然后再把这个轴一抽，这个轮子就拆下来了。快！有时这轮胎还是比较难夹的，如果夹具不好夹的话，放开轮胎块顶住。这个旧胎打过蘑菇钉，还打过一个麻辣条。很多人说这个东西不靠谱，那轮胎都磨到没牙了还不漏气，那你们怎么解释呢？装到这里，这个圆点对气嘴。哎。这个气压我一般打2.5，你们觉得这个气压合适吗？都拿个钿子啊，那先拿个钿子，有个人搞吗？装这个轮子一个人装太重的话，可以拿个电池电一下，要不然一个手要抬轮子，一个手要串那条轴，这样还真的不够力。用这种方法装这个轮子还是蛮轻松的。咦。这个轮子是车主自带的，收50块钱工时，你们觉得这个收费合理吗？这个螺丝拆的时候没有插销的，那我们装个新的吧。